嘛，对不对？不要吵架，不要吵架，不要吵架了，不要吵架，好不好？给个面子，大家不要再吵了。哦，可是要等他跳起来好久。哎，那个，谢谢帮我讲话那些人，我很感谢你们。真的是没有人在吵架啊。只是觉得不喜欢大家在那边乱抢来抢去，就只是玩游戏，大家不需要因为这个而不开心吧。而且我刚才干扰到他转刷那个史莱姆，但是他的游戏耶，他都没有生气，你们干嘛要为他那么生气？他怎么不生气？有什么好气的？你干嘛为自己制造负面情绪？我们等大神哦，等大神。好，我们这边直接开。我真的不会很 care。可是我们又没有怎么样，你们也不用为他在那边很生气，觉得很烦吧。所以如果你们身边有异性女生朋友，就是你们在用史莱姆的时候，然后他们很好奇想要玩，你们也会对他那么凶吗？我四万七。他从头到尾都很专心啊，又不是只有玩史莱姆很专心。不是啊，因为他们说太无聊，当然要回应一下，就是太安静。这样强吗？他们觉得太安静了，我还是要回应一下他们的留言。我不是混血而已，可是我奶奶是俄罗斯那边的人，东北人。哎，感谢无敌之战赞助，谢谢你赞助。哎，他说他不切史莱姆，这个游戏可以不切史莱姆。他有很多种龙科的，但是很多种方式啊，啊，史莱姆只是其中一种，只是其中一种而已啊。啊，我是比较擅长这个。玩游戏目的是开心，啊，心平气和最重要。源自福下划线源。对啊，你不用一直跟他们来来去去，就不要再回，不要再回了，就他们就会。就他们一直说很安静。啊，你就不要，你可以讲别的啊，你可以聊幼稚园的牵手故事啊，好不好？因为我现在可能要比较专心在游戏上面。好吧，那我回去练一下刷史莱姆，下次刷好一点。那个是有点吃反应的。就是他会先给你一条，然后你要再刷，还是说你要先预判说他下一条会是什么？我私下教你好不好？大蛇。唱歌，现在不要唱。其实你转不到六 C 的话，唱了又被呛。你转不到六 C 的话，你转四 C， 啊，转到五，转四 C 哈，也是有3.24倍的增伤。会比你转武器的伤害还高。啊，对，你可以教怎么追高一女妹子吗？怎么追高一女妹子？你跟她是同年吗？高一女生感觉很好追，欸，我觉得大学的妹子比较难追。
哎，跟你玩，哎，对对。现在是什么的？也是这个你看一下，这个不一样，这个模式就是这样子玩，就是有看到。你有没有玩过那个别踩白块儿？没有。就之前很红的一个 A P 手机游戏。是黑色不能按吗？这个不能按，就是这些都可以，这个不行，这个不行，这种的不行，就要闪过这样子。哦、然后有结冰的那个要按两下这样子。哪一个是结冰？刚刚有那种结冰的，对。就是这是另外一种玩的模式啊，但有很多种模式，阿史莱姆只是其中一种，这种就是另外一种这样。你是听得懂吗？我懂，就是黑色不要去碰，然后蓝色要点两下，结冰的。真假高一谈感情。现在小朋友都几岁开始交男朋友啊？交女朋友？现在处女可能要去幼稚园找。怎么可能？我觉得女生不喜欢。什么都太直接的男生，其實我很怕这边会直接把他打死，最好是先小龙科起出来。小六怀孕有，我以前好像有听过。这边转五 combo 是最好的，不是处女座，我跟他都是水瓶座。减伤又有减伤，又可以吉龙科。这首歌我超喜欢 ，Lemon Tree。可是这也是那个吗？无版权音乐。嗯，有一些可能 remix 过，或者是他重新混音过就没有版。你们有没有觉得我不看聊天室，我不用管聊天室的时候，转租有变比较强，对不对？不用管聊天室的时候，我就可以专心的玩游戏。胖子。为什么交不到女友？有些女生喜欢肉肉的呀。对，我觉得那个神秘感，女生比较喜欢有一点神秘感，不喜欢男生就是什么都摸透的感觉。你点头是你有在听，我想要再跟音乐点。我在点音乐。谢谢 Happy。左边讲游戏，右边回聊天室。这边流星跟水。上次好像，你说的爆料好像上次，我不知道是上次是这样。要感谢布丁哥，谢谢你的赞助。还是不行，我也不喜欢太瘦的男生。在熬夜波浪符，这个是要减伤的，你再看一次，下次你就可以玩了，就是这种啊。你说的冰块是哪一个？还没出现，有那个结冻的那种。可是不是很不会很常出现冰块？对，那个有点到那个的话，分数会加倍这样子。这个结冰的这种，对啊那个，对这种要点两下。嗯，对，就是这样。那多久会出现一次啊？不一定啊。哎，他生日跟我一样哎。或者是211，好，我们这边直接开大蛇，然后开这个。他很瘦，他说他吃不胖。我有在变胖，好不好？但是他说他要一个月的吃胖，然后看可以胖到多少。看一下伤害，五七万欸，然后再开一只，我比他小蛮多岁的。你这样子，你这样讲，他们会觉得我很老。不会啊，你看起来像小屁孩。好，好多而已哦。来看一下这个伤害，其实他我觉得这对不加水雾其实差蛮多的。你看哦，单张也是有一千多万啊，也是有一千多万啊。你有大蛇的话就是两回合，也不止两回合，因为你开技能就会跳。谢谢 Hard 赞助500，谢谢。
二十二出出的拉夫的福克。恭喜恭喜恭喜！